家人们，这是一个掉地下的芭乐，我现在给它削开一点，看还可不可以吃啊？刚才掉地下了，全是沾到土了，沾到泥了，我给它削开一下子，看一下还可不可以吃啊？我尝一下啊，尝一下它的口感，看还可不可以吃？哇塞，太好吃了吧这也！哇塞，太好吃了这也！